有什么不对吗？对。那其实他会成为一个狗仔，跟他的身世背景有一个很大的渊源。那其实他是怀着恨的，所以这后续就大家要看戏里面才会知道。那除了这个之外呢，他其实在戏里面摄入的这些新闻事件，其实都是一些针对一些弊案等等之类的去做一个揭露，对。大家好，我是郑元畅，我在《国民英雄》里面饰演的是一个专业的新闻主播，叫做安在友，也是就是跟现场所有的大哥大姐们是那种来自于同行，都是新闻人。然后我也是从社会新闻线的记者转为一个就是非常知名，然后形象非常良好的一个专业主播。但是我这个主播的路非常的就是辛苦，因为在戏里面呢，所有追赶跑跳碰都是由我来负责的，所以这一次很期待，就是今天待会可以看到的那个1分钟的片花，因为我们都没有看过，所以自己都非常的期待。大家也许在这个很多地方看过他们拍戏，为什么这么说？因为我们在之前有《全力狗仔》来捕捉2位拍戏的一些这个片花的这个过程。那么有一些花絮的照片，今天有位同事做公布。我在这个地方呢，除了欢迎2位之外，最近2位啊也都算是登上了国际媒体的感觉。彩杰的一夜台北来到了柏林影展，得到了很好的奖，而且郑元畅最近红到了美国去，听说您的剧照登上了时代广场。谢谢。这个部分是也跟大家来聊一下呢。之前在内地的土豆网拍摄了一个算是内地第一出的自制的网络偶像剧，叫欢迎爱光临。然后也很感谢土豆网大手笔的，就是在纽约的时代广场下了重本，在那边播了广告，所以自己看到那个新闻的时候，自己很惊喜，就是可以在一个就是都是洋人的那个地方看到了一个属于我们华人的一个戏剧的表现。那彩杰呢？反正等一下这个问题应该也有人会想问，不如我们就直接来问吧。金马奖这礼拜就要颁奖了，这次一夜台北啊，因为在台北电影节你表现太杰出，得了最佳新人，于是乎有人认为在金马奖当中没有给你一个应该有的合理的待遇。麻烦这个问题，请你先抒发一下你的心情啊。真的蛮可惜的。对啊，其实真的往常就是好像台北电影节跟金马的奖项就会有一点点不太一样。那我觉得我已经在台北电影节已经获得这么好的肯定了。那我觉得就是不同的评审就有一些，就是这个入围的这个很准，其实真的蛮主观的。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国民英雄了，所以希望明年的金钟我们还有机会。好，大家也都非常看好2位，这个最近在网络上已经非常多的讨论了，而且。